觉得跟哪一位合作起来是最舒服的？哪一位啊？哎呦，这样子好好难那个啊。或者哪几位？跟我合作两部以上的，我觉得都是有相当默契的，对，相当程度默契存在。像小钟啊，然后胡歌啊，对，其实都挺好的。嗯，你最喜欢跟谁合作？最喜欢，都喜欢。